大家看一下，小雨睡得多香，还在打着呼噜呢。现在是凌晨的2点半，我是翻来覆去睡不着，给大家看一下小雨。大家看一下，小雨睡得多香，还在打着呼噜呢。估计是今天喝酒的原因，然后现在睡稳了。哎呀，这是我第一次和小雨一个房间睡觉呀。离这么近看小雨，感觉小雨长得还挺可爱的。就是这个睡觉打呼噜，真的是受不了，有点。小雨，叫他都不答应。我这今天晚上我肯定是睡不着了。我想着今天晚上我去，就是接到小雨的时候，然后看到他那个样子，真的把我给心疼坏了。我没有想到一个大男生居然能那样哭。他说他觉得自己憋屈，觉得自己委屈。也不能说他爸妈不好吧，但是谁让他是老二呢？所有的都给了老大，到了老二啥都没有了。小雨一个人在外面那么长时间，到最后啥都没捞着。这个彩礼的事情，哎呀，我都头大死了。我不知道，我觉得我得找一找我妈，我得跟我妈说一说，就是看能不能不问小雨要彩礼，要不然现在小雨是两头为难，他爸那边不情愿给，我妈这边呢又觉得他们家要是不给的话，好像对我就是，我真的我也感觉挺为难的，但是我真的也是很心疼小雨，我不想让小雨就是现在这个样子。大家说我到底该怎么办？突然怎么这么臭？小雨放屁了，真服了，睡的是真香。睡觉吧。